我是君令。这集教大家写谢这个字，不知道大家对左中右结构的字有没有多一些理解呢？谢字的影片呢，我放在资讯栏，有兴趣的话，大家可以点进去学一学哦。这一集要再教大家写树这个字，从树这个字中，我们再试着多理解一点左中右结构在书写的时候有哪些可以应用的原则。树字处理的方式和谢字有一些不同哦，想了解的话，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在影片最后还有树字书写要诀的总整理和例字范写，方便你呢截图，然后在练习的时候配合使用。想得到这个重点整理吗？那么你就要记得要看到最后哦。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想跟君令一起学写字，非常欢迎你。你可以订阅这个频道，我会一笔一画的带着大家理解字体的架构，教你如何安排笔画，然后慢慢的你就会发现很神奇哦，因为自己也开始有能力写出美字啦。对了，记得打开小铃铛哦，这样才不会错过最新课程的通知。这个频道创立的目的，就是为了让没有基础的人，透过适当的引导，也能慢慢的写出好字。如果你正在寻找一个可以让自己写好字的方法，那么就让频道中的影片帮助你吧。另外，请你帮我在影片下方按个赞，你的按赞和订阅是我制作影片最大的动力哦。尤其是那些温暖的打气的留言，总让我忘却制作影片的辛苦啊。如果影片有帮助到你，欢迎留言告诉我，这对我来说会是非常振奋人心的事哦。好，那我们就开始咯。现在我们先来看一下画面上出现的，这个是树这个字的标楷体。来，我们一起凝视它3秒哦。你知道该怎么把这个树字写漂亮吗？通常可以做到笔画对了，字没写错，那就差不多了。想要写漂亮一点呢，就把这个笔画呢再写得认真一点，这很正常哦，大部分的人都是这样。那要怎么写好看一些呢？这可就考倒人了。让字更好看的原则，其实我们都还不够熟练，那没有关系，因为学习就是要让自己更进步嘛。如果我们都会了，那就没有必要学啦。好，现在我再让你看下一个部分。下一个部分呢，我们来看树这个字，这次我们看的是铁字，就是字帖里的字哦。好，看看树的铁字，你有没有看出些什么呢？来，给你个提示，看一下它的左、中、右3个部分的结构的位置，有没有看出来了呢？没关系，如果看不出来，我在下一张图给你更明显的提示。现在我用红色的框线把左中右结构3个部分框起来咯。我们先来看一下翅部所占的比例跟它的高矮，再看足部占的比例跟它的高矮，再看这个非常明显往下降的右侧结构，它所占的比例跟它的高矮，你有没有再更明显的发现了什么呢？在这个帖字里，我们可以发现树这个字，它的左中右3个部分的结构，它其实摆放的高低位置有很大的不同哦。那为什么这个高低位置会是这么处理的呢？我要再秀一张图给你看。好，这张图里你就会发现，到底是什么去影响着我们字体的书写了。其实这些圈起来的地方都是笔画最多的地方哦。翅部笔画最多的地方坐落在这边，足部笔画最多的地方出现在这里，右侧结构笔画最多的地方也是在这里。在写字的时候，把笔画最多的地方对齐，其实就是把字的重心对齐哦。当我们把字的重心对齐的时候，字体的状态就会平稳了。平稳之后就不会往左往右倾斜。
所以对齐重心非常的重要，因为它可以帮助字体达到平衡的效果哦。再看下一张图咯。好，如果我们只是把字体的外框对齐，然后不管中间的重心到底是在哪里，那我们字体就会产生这样子的现象。好，用个箭头画给你看，这样字体就会整个往左侧倾斜，造成了一种现象，这种现象就是重心左斜咯。今天教大家的第一个概念就是重心的概念，利用重心对齐的概念，让字体达到平衡哦。这个观念非常的重要，大家可以慢慢的体会，并且在字体里做更多的观察，你会发现这真的是书写时的大原则哦。好，接着我们就要来看树这个字了。树这个字呢是左中右结构的字哦，所以呢它在书写的时候就必须要拉长每一个结构体的部分，让这样子的结构体变得瘦瘦长长，才能够顺利的放进字体里。好，那我们现在要写树这个字了，首先要先来处理翅部的部分。翅部的部分在书写时可以是有诀窍的哦。好，那么首先呢，先提醒大家，我们在写树这个字的时候，右侧部分是要下降的，所以左侧部分就要稍微往上提高，我们的起笔呢就要稍微高一些些哦。好，我们先写第一个撇画咯。第一个撇画是短撇。好，那短撇完成之后呢，我们先从短撇的起点往下延伸出一道虚拟的线。好，这道虚拟的线是为了帮助我们第二笔书写去确认位置的哦。第二笔的书写呢，我们会在第一笔的起点的下方拉出一条长长的撇画。好，这个撇画呢，为什么要拉长？那是因为它在做伸展的动作，伸展字体的笔画才会让字更有美感。好，接着我们要来写第三笔的竖画了。第三笔的竖画呢，在下笔的时候先考量一下我们的右侧搭配什么样子的部件。好，右侧的部件我写在下方给大家看。右侧的部件呢是一个足部，足部我们会发现一件事哦，在足部的书写上呢，这边会有一个撇画，撇画会略微穿插到这个翅部的空间，所以我们就要稍微让出一点点空间，让撇画过来。既然要让出一点点空间，我们的竖画就不能下在太靠右侧，这样子撇画就没有穿插的空间咯，所以我们就稍微下在偏左侧一点点。理由就是这一点点小小的空间，等一下要让我们的竖画穿插过来哦。好，现在我们再下横画咯。现在要来完成足的部分了。横画下完之后，再下竖画，从刚刚的翅部的起点出发，下一个竖画，竖就要直。好，接着呢，我们再下竖撇咯。竖撇下的时候会稍微的穿插到刚刚的留下来的这块小空间，再下竖折咯。那我们再回来看一下竖折这个笔画，竖折这个笔画也会稍微有一点点的延伸到等一下右侧结构的部分哦。好，那我们要下竖折。好，接着我们再下最后的点画。好，接下来我们要再来研究一下右侧部分的结构咯。我们现在来看看画面上的这两个部件。这两个部件一写完之后，由于上扬的横画的关系，目前为止我们已经呈现出来一种往左斜的字体的姿态了。好，往左斜的字体姿态会让我们整个重心都偏移到左方，我们就要靠一个往右侧下压的力量，让我们字体再度回到平衡咯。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必须把笔画往下降哦。在笔画往下降的同时，我们先书写给大家看。好，我们先写横画，再写横画。第二笔的横画可以拉长哦，因为右侧并没有其他部件，所以我们可以延伸笔画的部分。再来，我们要写竖画了，竖画的部分要往下拉。好，我们可以假想一下，如果往下拉到这根笔画一样高的时候，那么这样子的状态下，
好像字体的平衡还不够，所以呢，我们会往下拉到更下方一些，好，大概在这里，好，拉到更下方一些，这样子，本来是左斜的字形，因为这个下压的力道，整个字体又平衡过来了。那我们再观察一下，像刚开始跟大家说明的一样，这个结构笔画最多的地方在这边，这个结构是在这边，这个结构是在这边，刚好重心也达到对齐了。所以说，我们在书写的时候一定要留意重心的位置哦，重心的位置会去影响笔画的书写方式哦。好，那么我们再书写一次树这个字给大家看咯。好，先写撇画，然后在虚拟线的下方再写撇画，那这是要把撇画拉长，竖画左侧一点下。好，接着再写横画，再写竖画，然后刚刚的竖撇就可以穿插过来咯。好，接着再写竖折，再写点画，然后呢横画，第一横短的，第二横拉长，第三个竖画往下拉，平衡字的感觉。好，这就是树这个字咯。这边帮大家整理了字体在书写时候的重点，也顺便放了树这个字的例字在旁边，在练习的时候很适合摆在旁边提醒自己。大家如果觉得受用的话，欢迎截图留存。最后想跟大家说，这个频道是君令为了和大家分享自己的写字经验所建立的，内容不一定完美，如果有错，那么在所难免，希望大家多多包涵，欢迎指正，请你在留言栏处告诉我，让我也能够有机会一起进步。那么如果有感受到频道带给你的好或是帮助，也记得留言告诉我哦，我会很开心自己能够帮上忙的。现在想麻烦大家用30秒的时间帮我做件很重要的事，邀请你替这则影片的观看感受及有用程度做个评分，1到5颗星，星星越多表示质量越好。再麻烦亲爱的大家踊跃留下自己的感觉，让我可以作为日后拍摄影片的参考哦，也让影片有更多进步的空间。谢谢你们，我们下次见，拜拜。